Station doors for departure。各位贵宾，在此提醒您，请您确定您所有的电子用品，包含移动电话，已经全部关机。谢谢您的合作。使用安全带时，将后扣扣好，系紧，后把向外一拨即可分开。既有安全感，有力后或按用马铃点挂两心脏对门上方，即当车拉时会自动落下。那边的叫做口调整松紧带，正常呼吸，分别将两种以下的音乐记号，使用的方法是现在有一点这个说明。紧急出门时，请注意合法高跟鞋，及禁止携带任何行李。因为董事题他的广大人目标万大频率，救生衣为您座位下。运动衣的除有压使用时由头上靠下，腰带拉至前方，扣好，拉紧，用力拉下即可抽气。为了安全，请勿在化妆室内吸烟。依法规定，不得毁损化妆室内的烟雾侦测器。不管规则，或除了安全，化妆室内依法规定，违反生产化妆品燃的烟雾禁止，请遵守系紧安全带和禁烟灯号。这样请讲法后安全表，让电梯闸后的地方。
确定离单全带经济警，谢谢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 apologize for the delay. Thank you for your patience and understanding. Now ready for takeoff. Please make sure that the seatbelt is fastened. Thank you. 各位宾，您是咧互你单车的久，对这个业务向你回示咧，而且感谢你的耐心加了解。即摆咱准备要起飞咯，请你搁再一届敲定你